这只鸟花费7年时间，耗费了无数精力，建造了这座用来娶老婆的豪华宝塔。你们知道它为了守塔付出了多大的努力吗？它是一只雄性官园丁鸟，这是它精心搭建用来吸引雌性的宝塔，每一根树枝都插在了最合适的位置，还费尽心思找来各种装饰品进行点缀。这座高达1米的求偶塔防风防震，可惜不防老六。这是另外一只坏鸟，它嫉妒这座壮观的宝塔很久了，为了不在求偶大作战中落下风，它趁着人家出门寻找建筑材料之际，偷偷摸摸过来挖墙角了。光挖还不过瘾，它还开启了疯狂拆塔模式。好家伙，我总算明白，这塔为啥官园丁鸟搭了7年才1米高。这鸟界找媳妇都这么内卷了吗？塔的尺寸对于雌性鸟有着很大的吸引力。雄性官园丁鸟回来，看着一片狼藉的宝塔，来不及愤怒，就开始动嘴对塔进行修补，嘴法娴熟的令人心疼。只可惜天有不测风云，搞破坏的前脚刚走，又来了一只拱食的小野猪。面对这头蛮横不讲理的庞然大物，官园丁鸟没有坐以待毙，他发挥了自己另外一项特长——口技。他先是模仿野猪的叫声，试图迷惑小野猪，见没有效果之后，他又模仿了这附近狗的叫声，这下终于将小野猪引开了，守塔成功。雄性官园丁鸟的努力没有白费，一只被宝塔吸引的雌鸟来了，他抓住时机，开始了自己的才艺表演。他模仿了各种学来的声音，甚至还有人类讲话、小孩玩耍的声音。最后再与雌鸟玩了一出秦王绕柱走的游戏，他们玩得不亦乐乎，爱情的种子就这样生根发芽了。